这位老婆，请留贵步，这可是番邦的神奇药材啊！什么番邦药材？这是晚辈从番邦带回来的珍贵药材啊！哦，还以为是什么？您老不妨试试。哎呀，我堂堂中华，地大物博，自古盛产各种药材，神农氏尝百草，以救天下，什么奇药妙药没有啊？什么样的病治不了啊？要这些番邦药材何用啊？老婆，您是？我是7代祖传郎中，500年来悬壶济世，救过苍生无数，从来不认得什么番邦药材。哼！启奏老板，警卫发现齐国公的管家居然在此贩卖番货，故将其抓获，请老板发落。皇上，叫老板。是。此人可是你府上的管家？正是。齐国公的管家也在此贩卖番货。管家也许是以为番货太多，府中用不了，正赶上了7天贸易之日，可能就……微臣对此事并不知情。老板，齐国公身为朝廷重臣，对家人管束不严，实在是有损朝廷的脸面，还望老板明察。大学士有学问，可这话说的可没什么味儿。既然番货是举心思折抵的俸禄，自然要换成柴米油盐，不然一家老小喝西北风啊！你卖的是什么东西啊？啊？小人卖的是番香，是从举心司领来的。从祖心司领的番香，折价多少啊？3万钱1两。在这儿卖多少钱？番香今日价比白银，1两纹银1两。哦，这么说，朝廷的俸禄一夜之间在此转手，就可以让齐国公盈利10几倍，对吧？将管家放了吧。哎，坐而论道，不如亲力亲为啊。本老板还想往前走走，看一看。谁要是有什么疑问，回头拿到朝上再议吧。各位客官，来，看一看，这是南阳的硫磺，这可都是好货色呀！哎，老板，同样卖的都是番货，为什么你这里的生意好不冷清？是不是货色不好啊？哎呀，不是货色不好啊，而是此地尚无识货之人呐。京师之地，四海内外客商云集，人才荟萃，怎么会不识货呢？我卖的这些可都是从南阳运来的正宗货呀，可人家就是不认，我也没辙呀。哎，伙计，你不是也出过洋吗？会有这种事？这硫磺可是产于南阳的苏门答腊。哟，这京城之地，果真还有识货之人啊！这些货正是在下随郑和的船队前往苏门答腊亲自选回来的。哦，如此说来，你可认识这国史大人？哎呀，在下哪有那福气啊！这个硫磺颜色略略发白，味道没有那么刺激，而日本的颜色发黄，味道也更大一些，所以这批货确实是从南阳进来的。客官果然是行家里手啊！在下顺便问一句，您可知道这硫磺有何妙用啊？啊，这个你就得请这位老师傅讲讲了。啊，和尚，那你说说看。此物能去瘴气，解内毒，治肿痛，消毒疮，用处可大了。这东西我中土甚缺，自唐宋年间就从苏门答腊和日本等番邦进货，其价赛过黄金。哎，对呀，从一早到现在都没开张。哎呀，我本以为这2年的心血无人问津了，没想到总算碰到识货之人了。请问客官尊姓大名啊？在下姓郑，云南人士。啊，这位是朱先生，我的老板。哦，这一位是我的师傅。失敬。我们都是来看热闹的。啊，看热闹的？这，哎呀，听你们说起硫磺的时候头头是道，
还以为尚有出手之机了，闹了半天，这……哎呀！客官漂洋过海，吃尽劳苦弄来的货物，哎，到底准备怎么个卖法？是希望来个郎中用药铺的小秤3两5两的称，还是盼着来个大客户，一下子全给你包了？您要是全包，我愿意杀价出让。你库存有多少？你要多少吧？你有多少？好啊，实不相瞒，我从苏门答腊，光是硫磺就进了半船，有5000多斤。客官如果全要，只需付个本钱就可以，8000两银子。可我这手头一时还凑不了那么多银子。哎，是啊，连我都后悔，当初在苏门答腊图便宜，闹得一热，进货太多，这现在难以出售，这才想到杀价出手啊。这样吧，若7日之内无人买走你的货，那你就按此价卖给我。此话当真？贫僧作证，这位老板从不诓人，你就尽管放心好了。那咱们就一言为定啊！老板，祝你买卖兴隆啊！哎，客官走好，走好啊！哎呀，你能否带我去验验货？哟，你的意思也想要我的货？对。你快走吧，这宅子我买下了。好，这就走。裘掌柜是不是发癔症了？怎么好好的日子不过了？哎，这都是让番货给闹腾的。听说啊，为了倒腾苏门答腊硫磺，他借了一屁股驴打滚的高利贷，这不，把祖上传下来的老房也给卖了。夫人，上车吧。上车？呸！裘广德，你被人家债主扫地出门，到现在连一辆驿车都雇不起，你就用这破玩意儿推我们娘俩离开家门啊？你以为这是上集市上去卖猪啊？夫人呐，你不要找邻居笑话。我不是早跟你说过了吗？这只是暂时的。各位街坊，裘某当着你们的面给夫人发个誓，裘某日后发达了，定要重新买回裘府。哦不，裘某要建个更大的宅院，让裘某的妻小过上王公贵族家的好日子。呸！你去找你的硫磺过日子吧。夫人，哎，夫人，哎，天儿，慢一点。哇，舅舅，它怎么会这么大呀？天儿，将来啊还会造更大的呢。你小心点啊。呀！郑大人，你们去忙吧。是。天儿，记住了，回家以后不许跟你娘说我带你上船了。哦，知道了。我娘就是怕我跟你出海，扔下她一个人。一到刮风下雨的时候，娘就去庙里烧香，请天妃娘娘保佑你们平安。是啊，天妃娘娘一直都在保佑我们呢。舅舅，这个桅杆会不会把天戳个大窟窿啊？不会，你听着，今天这条大船就是你的，船上的一切全是你的。啊，真的？真的。太棒了！哎，小心点啊！哎呀，这么大的大炮啊！是啊。它能射多远呢？很远呐。开船喽！开船喽！开炮喽！开炮喽！小心点，小心点啊！咚！开船喽！开炮喽！小心点。这小子天生就是航海的命啊！哎。
说，将军，朝廷举新司2个月没发俸禄了，府中无米入库，光靠乡下收来的那些租米。别说了，文将军面前不是还有酒有肉吗？可是，内眷、仆役、家丁、将军的故旧，这100多号人的开销啊！你是管家，府上揭不开锅，就是你的事。小人想，朝廷给的那些番货，番货，你去举新司领那些番货了？是啊。混账！本将不是告诉过你们，任何人不得去举新司去领那些烂东西吗？可是举新司来人催得急呀，说这是皇上的旨意，如果谁家不领，吏部就要治其抗旨之罪呀。屁话！将军，现在好多大臣家里都把番货拿到市场上去卖了，听说能盈利20、30倍呢。小人想，你想？你想屁股上挨鞭子？可是那些番货烧，通通都给我烧掉！是。等等，你快去把郑和找来。在烧掉这些货物之前，我要让他亲眼看一件新鲜事儿。可是郑和大人如今是皇上的新宠啊，他要是不来怎么办呢？那你就让他等着给铁平送葬吧。谢大人重登朝堂，再慕圣恩，可喜可贺呀！来。哎呀，夏大人清茶一杯，不失君子风范。哎，近日随皇上巡视贸易市场，作何感想啊？哼，皇上的做法千姿百态，新兴又琢磨不定，为臣者难呐。就说邱福的管家吧，堂堂齐国公府的人，居然招摇过市，和番客番商挤在一处，叫卖兜售，尽丧国体呀！照说该砍了他的脑袋，可是皇上偏偏当场放人，还要加以赏赐，这能叫人心服吗？谢大学士，不要再白费心力了。邱家的管家叫卖番货，可以说是正中了皇上的下怀。皇上所谓的番货折凤，无非是能摆上桌面的上半句话。那下半句呢？你想想，皇上断了朝廷的俸禄，只发给番货，让满朝臣工、家眷老小都去吃什么？拿什么来塞这么多张嘴？皇上此举是暗含大谋，就是让大伙都去拿番货换宝钞，从中巧妙，体现了朝廷出海巡洋的好处。若如此，那皇上这不是要把满朝的文武大臣全都变成了逐利之徒？哦，把清心寡欲的大明天下变成物欲横流的交易市场了吗？皇上正是要让臣子们切身体会，谁都沾了船队的福气，以后自然也就没人再瞪着眼睛挑下西洋的理儿了。还是夏大人看得深呐。皇上是要堵住满朝文武的嘴呀！既是对反对者的警示，又让朝野上下都认知，派郑和下西洋实为雄才大略。这点甜头可帮了皇上大忙，既堵了一批人的嘴，又解了当下的困境，把郑和带回来的番货换成宝钞。这回可放手开创永乐新政了。皇上真不愧为一代奇才啊！
思虑之远，你我不及啊。可是这份心机，就能让天下人都信服？哼！谁敢堵爷的嘴？今天你铁平爷爷就是要说，又说，蝇头小利呀，买不去爷的骨气，雕虫小技，换不来爷的真心。烧，给我全都烧干净！烧吧，烧吧。硫磺你也烧了，硫磺，还有那个叫什么来着？珊瑚，珊瑚，烧了，烧。还有番香，烧。郑和呢？郑和怎么还不来？郑大人他小兔崽子，算他有种。爷当年该给他留下一条南根，放在帐下好生调教。这个小太监，胆子越来越大了，连违背祖训的事儿他都敢干。哼！爷叫他来，就是想让他看看，他劳民伤财带回来的这些番货是如何化为灰烬的。老爷，皇上叫臣领这些番货，臣不得不领啊！抗旨有罪，对吧？啊，是。臣把这些番货领到府里来，那就是臣自己的东西了。臣想收，想毁，嗨，那是臣自己愿意。皇上可就管不到这一段了。收，给我收了，都给我收了。收，太祖爷，您看见了吗？啊，您看见了吗，太祖爷？妙锦，我没想到是你。孩子没事了，受了点凉而已。那可怎么办啊？我给他开了个方子，先吃上3副，然后再换换药。那你快把方子给我，我现在就去药铺。我还盼望着你时常过来看看我。好啊。国子监惹出的事，你这文渊阁的大学士可是难辞其咎啊！又出什么事了？有个叫柳如明的贡生，居然跑到贸易市场凑热闹，也做起了买卖。有这等事？这个柳如明私购珍珠、珊瑚等番货，被礼部的官员发现，当场拿下，交到了大理寺，该杀。皇上惜才如命，国子监的贡生日常花费皆由朝廷所出，他不愁吃不愁穿，竟然自甘堕落，做出这样无耻的勾当。我开始也有些于心不忍。一介书生，10年苦读，一朝下狱，毁其一生啊！不如训诫一顿，令其改过自新也就算了。可你看看这所谓的7天贸易，真是世风日下，沉渣泛起。自永乐开元之后，不曾有之啊！郑和带回来的那些银巧之物，引得官民竞相追逐，奢靡之风四起，再不警醒世人，悔之晚矣呀！千里之堤，溃于蚁穴，礼崩乐坏，周礼尽失啊！国子监的贡生，乃日后的国之栋梁，若不从严管教，防微杜渐，那书院出来的哪还是读书人？分明是一身铜臭的商贾贩夫啊！如果读书之人都想着追逐铜臭了，那大明日后还能指望谁呢？因此，在下以为，不如趁此时机，拿几个人开刀，抓住机会，重办祸首，围审朝野官民。不可！
杀了他太容易了，况且此举论责，也不全在一个小贡生。啊，在下以为，倒不如令其幡然悔悟，以身说法，警示世人，也好让皇上穿透烟障，接受一缕清风啊。好主意，谢大人。如果能借柳如明这桩案子一睹物欲横流，为朝廷疏通滔滔洪水，那竟是功德无量。义不容辞，时不我待呀。本大人不想为难你，毕竟你还是个小贡生，年轻后辈，前途无量，不要因此事而断了前程。本大人不过是想借你说事，用你的荒唐警示世人，澄清学风，防微杜渐。你如果能用自己的悔悟唤醒至今昏聩的官民，也算是将功补过，济世助民呐。这回真是一时激起千层浪，七日贸易尚未结束，奏章却不少。臣工们纷纷表达自己的真知灼见，让朕是目不暇接。为官者居其位而无其言，君子耻之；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，当是为臣的本分。现在，咱们就来说说这七日贸易，谁有感悟都可以直抒胸臆。郑和，你先说吧。是皇上。本朝在京师开贸易先河，番商们自然喜之不尽。旧港一商人直后悔香料运来太少，因为这样一来，自然从我大明运回去的丝绸和瓷器也就少了。尽管如此，他说还是赚满了3船货物。番商卖货，大明赚钱，互惠互利嘛。不仅于此，那些贡使大人所带的附近物也都有收益。呵呵，贡使赚钱，于公于私都不虚此行啊。还有，皇上赦齐国公的管家无罪，还加以赏赐。朝中的大臣们看到了机会，纷纷仿效邱福将军的做法，让家人将折抵俸禄的番货拿到市场上去抛售，比原先划算得多。眼下只有极少数人还在观望，怕沾上铜臭味儿。郑和，你在举心司提领的番货也卖掉了吗？没有。为什么？怕背上贪财逐利的恶名吧？皇上，眼下臣工们抛售番货正如火如荼，价格一路上扬，微臣想看看再说，等到奇货可居，微臣定能卖个更好的价钱。你这位大明正史还是位精明的商贾，看来你下西洋之后大有长进啊！朕的臣工拿着俸禄折番货，看来是件好事啊！皇上亲眼看到了，会同馆门前日日水泄不通，车水马龙。京师的几座城门全是运送番货的大车和骡马，估计再有半个月，大明各个布政司的街头巷尾也都有番货可卖了。百业兴，国运盛，百姓富，天下平啊！其实朕寻求的就是这种效果。郑和，你带回来的不仅是万国来贺，更带回了大明的繁荣啊！谢皇上褒奖。皇上，臣有一请求。讲。七日贸易如火如荼，微臣所领的番货早已销售一空，能不能把明年的俸禄再折成番货，提前支付给臣等？你是想借七日贸易再赚上一笔吧？不是赚上一笔，是狠赚一笔。这个狠字用得好啊！还有谁愿意将明年的俸银折成番货呀？臣愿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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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臣愿意。准了，
真让你们都发点财！哈哈哈哈哈！宋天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在画印是吗？是。画印为什么不站在下面画呢？我想问你一句话。问吧。什么是大海？什么是大海啊？舅舅小的时候，有一位老师曾经告诉舅舅，大海是远天极地，大海没有尽头，大海无奇不有，大海是一个说不尽的大梦。那到底什么是大海啊？舅舅也说不清楚。你看，你想说什么？等我长到了那么高的时候，我就去找大海。到了那个时候，我一定会告诉你什么是大海的。好，舅舅等着你的这一天。来，这样吧，你上去，我来帮你画。站好了。别动。好了。瞎三派，你的账没算错吧？国库账目关乎社稷大业，臣就是丢了脑袋，也不敢有丝毫的怠慢呐。那么这7天贸易，连折俸算上，总共收银是150万3410两，对吧？1文不差。7天时间就进了150万两银子。你不是日进斗金，而是3个50万呢。说实话，高兴不高兴？微臣不高兴。没钱你不高兴，真帮你找到了钱，你还不高兴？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啊！你的意思是说，这钱来路不正？微臣没有这么说。夏元吉呀，夏元吉。你喝粥，可总不能让别人不吃肉吧？不干不净的肉，吃着也不香啊！呵呵，你呀，鱼丸不化。不管怎么说，反正你现在手上是有银子了。朱高炽、夏元吉听旨。臣在。而臣在。800里停骑传于各地，北京紫禁城开始动工营建。而臣遵旨。臣遵旨。皇上曾经批驳微臣，说太祖禁滨海民，是禁止沿海子民下海的意思。说遣国使出海巡洋，派的并不是海民，是大明的国使，应不在此列。可如今，广东、福建沿海的居民私造海船，擅自下海，已经开始和海外大张旗鼓地做生意。皇上，如今民间出海通商已成事实，皇上再不颁旨严令，等于是自食其言呐。谢谢啊，你可是真能钻这个脚尖啊！更可怕的是，苏州、杭州等地的百姓借7日贸易之机，竟然也敢通商海外，有的甚至勾结藩商，做起了大生意。有的臣子辞官之后，一夜成了巨商。皇上，忠心为国乃是臣子的本分，敢于清贫当为做官的品德，弃国统于不顾，追小利于货场，岂不是如蝇逐粪？一个利字使无数人趋之若鹜啊！有的人一夜暴富，卖宅子讨女人，出则前呼后拥，入则锦衣玉食，不耕田不种地。花天酒地，醉生梦死，长此以往，朝廷的威仪何在？皇上的天德何存呐？
宋竹梅被你们读书人称为岁寒三友。所谓君子，便是清高，视金钱如粪土，对吧？因财而视名节，金钱不如粪土。宋竹梅可以清高脱俗，但世间万物品行各异，有的可供观赏，有的可谓栋梁。人各有志，不能强勉。如果他不愿意做官，愿意经商，那官一定做不好。就是强迫他坐到那个位置上，哈哈，更会是误国误民。为何不放他一条生路啊？孔老夫子不是说吗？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可太祖也说过，治治在于善俗，善俗在于教化。眼下吏治败朽，谈何大治？皇上，人心不古，社稷无存呐！长此以往，大明谈何中兴？谢晋，你们这些读书人啊，眼睛总是往后看，危言耸听，厚古薄今。如今百姓有衣穿，百官有事做，万邦齐贺大明，天朝责备四海，对这些，你们却视而不见，充耳不闻。无论是战城、旧港还是谷里，微臣所到之处，感悟最深的就是“公平交易，童叟无欺”这2句话。我们总是说化外土民粗蛮无知，可亲眼看一看，亲身体会过，才知其民风之淳朴，人们之聪慧，不在我天朝之下呀。尺有所短，寸有所长，取长补短，才能相得益彰。郑和，你这次下西洋开了眼界，长了见识，朕羡慕你啊！皇上，说实话，不出家门不知道家好，不出国门不知道国强。微臣航海2万3千里，巡视海外15邦国，才知道什么是天威浩荡。吾皇决策巡洋，英明睿智。微臣身为国史，深感自豪。大明昌盛，扬名海外，四海清平，更是江山永固啊！朕夜里睡不着的时候，就看看这片海。只有这个时候，朕才能自由自在的和你一起去海上周游，去追寻那个挥之不去的大梦。郑和，你给朕带回了一片海，也勾起了朕的一个梦。无论是不依百姓，还是帝王将相，要是有了梦，就会有明天。半夜的，怎么想起浇水了？哦，睡不着。啊，那睡不着，就躺椅子上歇会儿。坐吧。好。我每天夜里睡不着的时候啊，就会躺在这儿。
在这院子里，能听到江水的声音。我每天夜里听着它，把它当成海。姐，对不起。我没能照顾好你，还有宋天。皇上，是不是又要派你出海了？啊，没有，没有。姐，这么早啊？我这一觉睡得真香啊，醒来都日上三竿了。啊，对了，我昨天什么时候睡着的，我都不知道。你太累了。是啊，是有点儿。我只记得跟你聊着聊着我就睡着了。你说梦话了。我说梦话了。我说什么了？你说，皇上还要造更大的船，还要让你再巡视西洋。你还说要让海外都知道大明永乐王朝。你还说，要让朝廷和百姓都富起来。是吗？啊，这事还远着呢，起码也要3、5年之后，最少也得2、3年，说不定皇上就改变主意了，这还很难说呢。哎，几位大爷，里边请啊！啊，里边看看，不错，不错，真的。啊，客官。哦，大郎好。啊，有。内治。老人家，这么热的天，你为什么关着门呢？嗨，没那个胆量啊。哦，这是为何？哎，这世道变了，世风日下，我家就对着秦淮河，修的人呐，
不敢出门，把老祖宗的脸都丢尽了。可不得了了！奴才发现了个秘密：自我大明船队从海外归来，朝中一些人总是这也不顺眼，那也看不惯，并且各处收集所谓的罪责。有人甚至目无王法，居然在背地里议论新政，说这都是皇上决意巡洋的恶果。他们如此狗胆包天，不是想造反吗？接着说。没了。多看，少言，慎行。遵旨。你看那边多热闹！汤圆儿，卖汤圆儿了。哟，我们吃点汤圆吧。汤圆儿。汤圆儿？哎，吃点吗？二位吃汤圆吗？哎呀，算了，走吧，走。一会儿去那边玩啊。哎呀，你怎么那么笨呢？你们没吃我的汤圆，这银子还给你们，我不能收啊。这钱啊，赏给你了，回头买件新衣服，别忘了姑奶奶就行了。哎，我没有欠别人银子的习惯，这给你。我更不敢用不清不白的银子买衣服，我怕穿脏了身子。站住！这副寒酸相还敢顶撞我？姑奶奶告诉你，这年头手里有了钱说话才大声，否则像你这样的，哼，吃了上顿没下顿的，才是最丢人的呢。那只配喝姑奶奶的洗脚水。咱们走吧。雷欣姐，你别伤心了，出海的事还没有定，还早着呢，我一时半会儿还走不了。你快走吧，快出海吧，把这些乌七八糟的东西都带走。你要不把它们打扫干净，你就别回来了。出海，看你都从外头带回来些什么？这好好的京城都被你们搅和乱了。皇上，这就是我大明的盛世繁荣啊！请皇上即刻下旨，臣把秦淮河全封了，看谁还敢在那胡闹，朕反了不成？秦淮河上的花船虽说尚有历史渊源，但数日之内有增无减，恰是有目共睹的事实。有的官吏公然出入青楼，他们不仅损了自己的清德，更置国体于不顾，这恐怕是皇上不想看到的吧？世风日下，泥沙俱起，清朗的秦淮河上昏天黑地，虾溺之声不绝于耳。良家妇女不敢上街，闺阁之女关窗闭户。良善小民受此诱惑，竟也自甘堕落，举债买欢，闹的是妻离子散，鸡飞狗跳。皇上，这一切之根由，均在于大明船队带回来的奢靡之风，均在郑和所标榜的万国来贺呀！皇上，会同馆的各国贡使不下1000人，每日耗费的银子
不下千两，他们乐不思蜀，归程不定，长此下去，朝廷不堪其负。再者，一些使臣及藩商不守国礼，不知自重，仰仗着手里的藩货，日夜酗酒，败我善俗，小动不笃，必酿大患。此亦身为我朝野所痛愤。臣斗胆禀奏皇上，赶紧打发他们回国吧，省去糜费，清理民风。打开窗户，蚊蝇扑面；踏入水里，泥沙泛起。你等除了横加指责，就没有其他办法了吗？谁还有话说？退朝。算了，不说了，省得让你烦心。这倒没事儿。中山脚下的一户人家，几个挺好的儿女，原来本本分分的，男耕女织，其乐融融。可现在，都跑到会同馆或秦淮河边乐得去赚钱，把一个生病的老娘扔在家里。你说现在这人怎么都变成这样了？哎呀，我是看不懂了。皇上要兴的永乐新政，难道就是只要银子不要廉耻？如果真如此，那则是应验了一句话：永乐朝纲常尽失，伦理尽丧。妙姐，姐累了，想睡一会儿。姐，都怪我不好，不该说这些让你烦心的事。其实啊，这个时候最烦心的还是皇上啊。好景色啊！走啊！说再美也比不上你的脸美。哼，有什么可愁的？父皇脂粉业自古有之，千年未绝，洪武朝也没绝过，算是百业中的一行了，不值得大惊小怪。再说了，眼前的这一切，不正好说明老百姓口袋里有了银子，温饱才思淫欲。要是饿着肚皮，讨饭还来不及呢，哪有功夫去逛青楼啊？盛世啊，自然有盛世的活法，歌舞升平，那才叫太平盛世呢。眼下要紧的是，应该向他们课以重税，不能让他们把钱都给赚了呀。要让银子往国库里流。秦淮河乃京师繁华之地，是我大明国的脸面，更为天下所注目。再说，世风日下，人心不古，必然助长骄奢淫靡之风。哼，几条花船，几个纨绔子弟，就能成为社稷之欢？哼，我就不信，这些浪荡鼠辈还能反了天不成？有钱而无德，何谈盛世？饿着肚子守清德，这就叫盛世？不到外面跑一跑，不知道自己有多老。太子与二皇子的话，让贫僧更感到老了。我俩说的话，大师都听见了，您怎么看？赞成也好，反对也罢，贫僧认为，其实你们两位已经把话说尽了。大师，出家人可不打诳语啊。皇上心中早有胜断，虽然没说出口，可已经谋划个8、9不离10了。请大师明言。秦淮之乱虽然与船队归来无关，但京师重地，必速刚纪。
大师果然猜到了朕的心思。教化明则民风正，礼乐盛则天下兴。商纣之亡亡于淫乱，后唐之亡亡于奢靡。秦淮河上的风化定要整治，长此以往，误国害民。皇上是不是想要二皇子来处置此事？还有郑和，京城住了那么多藩人，朕已派他先行一步，深入体察藻图良策。高旭，儿臣在。秦淮河畔的风化之治，就交给你和郑和2个人了。但不能打，更不能杀。半月之内要见成效，否则拿你和郑和试问。儿臣遵旨。皇上这不是犯糊涂了吗？我说不该管吧，偏要让我管。太子他们恨得牙根痒痒，倒让他们躲得清些。哎，怎么办呢？你说。我没主意。我没主意行，你不能没有啊！你想让咱们俩一起挨骂是不是？叹气你也得给我想出招来。那么大的船队你都能管，啊？就这点事儿你都管不了了？这件事儿不一样啊！哎。2个人正看着河水哭呢。皇上也够别出心裁的，怎么会让他们去管这件事啊？给郑和倒是应该的，这么多乌七八糟的东西，多少与下西洋有关。倒是高旭有点冤，以他的脾气，会把那些花船画舫由链子一拴，统统不准出行，也就算交差了。真要清净秦淮河，又要平服臣民之怨，那就太难了。大师想知道为何让高旭整治秦淮河吗？天子之意，别人难猜，贫僧却略知一二。太子反对船队下西洋，皇上就偏让太子督办造船，筹集货物。汉王对秦淮之乱赞不绝口，那就活该让他出面整肃风化。高炽是朕的儿子，高旭也是朕的儿子，让他们办差历练也没什么不好。皇上其实也是别无良策，只是想抽身事外，等司隶元熟之后再图破解。可又担心太子等人因小失大，伤了藩邦的友人，断了永乐中兴的大业，于是只好让二皇子做马前之卒，试探深浅。唉，可怜他一介武夫，怎么能有办法治理民风呢？贫僧是怕他露怯，让别人看了皇上的笑话。大师怎么知道他一定治不好呢？不是还有郑和吗？皇上这一手更狠，郑和眼下已成众矢之的，皇上又把他放到了风口浪尖之上。郑和在海外数年，的确大有长进。所谓青出于蓝而胜于蓝，说不定能想出比咱们更好的办法。皇上这一手虽妙，可也是一步险棋，要么是一子翻盘，要么是满盘皆输。哎，朕现在的确没有更好的办法，在没想明白之前就仓促出手，只能是事倍功半。所以啊，朕让小卒子先过河，说不准就能顶住大局。高旭虽然鲁莽，可好在他身上
没捆着那么多清规戒律，让他冲锋陷阵吧。咱们闪在一边多看看听听，再想想。皇上，这可真叫做冷眼旁观，察浑浊呀！小红可要把客人招呼好啊！好，来喝呀！快包围起来！快，站住！包起来！拿酒满啊！老鸨子呢？给我滚出来！哎，来了！哟，几位爷，这是唱哪一出啊？你给我听好了，从现在开始，你这个铺子就别开了，改个茶楼，开个饭馆，随你的便。这玩笑可开得太大了吧？别看我这小小的宜春院里没有刀枪，没有护卫，但老娘也不是好惹的。6部9卿，老娘都有熟人。呸！我们爷要是咳嗽一嗓子，那个狗官都得尿裤子。哟，你以为你们是皇上啊？大胆！就凭你这句话，就该把你的舌头割下来喂狗。汉王殿下。啊，汉王殿下。老鸨子，你要是再敢在秦淮河边待上1天，本王就封了你的门，剁下你的头。殿下，谕旨上不是说不让杀人，不让？哦，对呀，那老子就放一把火，烧了你这宜春院，把你们这些奸夫淫妇全烤成肉串，再在这个宜春院里开个饭馆，卖给活人吃。哈哈哈哈哈！跟我走。殿下，你想干什么？只要被我抓住把柄，我就把会同馆给封了。殿下，万万不可呀！你听我说，这些使者番商都是皇上请来的客人，季风没到，人走不了。如果你要是硬来的话，一定会让大明贻笑海外，还可能会破坏皇上怀柔远人的国策呀。那就看着他们把会同馆变成妓院。那也不能胡来呀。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。你说怎么办？哼，气死我了！堂堂汉王和你这个大明船队的统帅，竟然治理不好这京城的风气，你不觉得丢人啊？事情越闹越乱了，国子监的学士纷纷上街煽动，而且找了文学馆的官吏要联名上表。一些朝中德高望重的勋臣也在暗中串门联络，正在组织签名，要上万民书。奴才发现端倪，随即制止，捏造罪名抓了几个人，又暗地派人疏通，暂时把这股邪风镇住了。皇上赶紧让汉王和郑和拿出雷霆手段，加快整治，否则奴才这边就快顶不住了。下去吧。是。皇上，冰糖桂莲汤好了，皇上趁热喝了吧。给高须和郑和送过去。啊？让他们静静心，定定神。是。这乱子可是惹大了，就没有过不去的火焰山。
皇上说了，让您趁热喝了，静静心，定定神儿。谢皇上。来，郑大人，快快请起。那老奴这就回去复命了。公公请。啊，大人留步。京师驻城门只许出不许进。为什么？南方数省流行瘟疫，为了防止祸乱京师，军民染病，朝廷特下令关闭城门。走！皇上，什么事慌成这个样子？皇上，江南数省飞马来报，不明瘟疫大肆横行。妇孺老幼家畜家亲死伤无数，各省布政司纷纷告急，药品奇缺呀！啊！儿臣已经派人火速赶往易发的省份，并要求户部即刻组织粮食衣物，调拨柴草车辆，紧急发往疫区。查清楚是什么病没有？还没有。此病一时难断，莫名发作又传染迅速。传旨，各省即刻召集郎中，速往疫区诊治。这个，哎呀，疫区已有接触过病人的郎中开始发病死亡。当地的郎中都视此病如洪水猛兽，或纷纷逃命，或借故推诿。能前往疫区的人实在是少而又少。那就让太医院分出一批太医来，赶紧派出去。太医可以派出去，可病因却无法查明，无从下药啊！哎呀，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各位父老乡亲，本药铺今天正式开张。父老乡亲们，在下裘广德，祖上世代为京城名医。江南瘟疫不足为惧，裘德药铺备有良药，药到病除，去灾消祸呀。哎，裘老板，这硫磺脑香不就是郑和船队带回来的番货吗？哎，怎么能治得了大明的瘟疫呢？是啊。哎，天下万物皆通，病理药理亦然。西洋番药在我大明用的虽少，可是疗效奇佳。不信，各位可以买些回去试试。买些回去试试，不就知道了？我说裘老板，你铺子里的硫磺怎么卖得这么贵啊？是啊，裘老板，你的心也太黑了。你这不是大发国难财吗？可我当时是卖了房子卖了地，才买下这些硫磺脑香。我被多少人骂成了没病找病、疯癫痴呆，老婆孩子回了娘家一去不归，债主天天逼债，
逼得我差点没投河上吊啊！我容易吗？不赚点钱，我凭什么？我图的是什么呀？是啊，总不能再按原价买人家裘老板的硫磺脑香，那不是麻子进门坑人到家了吗？是啊，就是啊，狗屁！老板他，我家里有病人急等着用药救命，他裘广德在这赚黑心钱，到底谁坑谁啊？啊，还求得药铺，求个屁得，简直坑人！嗨，缺德！诸位，在下开的是药铺，做的是生意，不是益善堂，更不是工人吵架的地方。在下囤积的硫磺脑香虽多，可是江南瘟疫的患者更多，已有数省郎中从在下之处进货。我铺子里的存货可是不多了啊！啊，快，我们快买吧，那么多了，买，走。什么？瘟疫是郑和船队从海外带回来的？是的。江南番商众多，也有可能啊。这场灾祸好不奇怪，江南有些疫区用船队从苏门答腊带回来的硫磺遏制疫情有特殊疗效。藩国的药能治得了说不清的病，况且这种病过去的大明根本就没见过，这不明摆着这种病是从域外传进来的吗？如今各地疯抢硫磺脑香等番药，连京师也是一药难求啊。那现在还有谁的手里有硫磺等番货？听说有个叫裘广德的香料商人，曾倾家荡产的囤积了大量的硫磺脑香等番药，现在人心惶惶，连一瓶醋都能卖1两银子。这个裘广德咸鱼翻身，一夜间就成了京城的巨富啊！哼，这种刁钻小人，竟借国难之机大发不义之财，传至海外，我大明将颜面尽失，天威扫地呀！来人，在，将裘广德拿下。谁是裘广德？啊，在下裘广德，列位军爷，因何事大动干戈呀？带走，走！哎！哎呀，这可是把好剑呐！啊，这件事不错。哎，你们看，这人是不是铁平大将军呢？是啊，就是他。你看，铁平将军为什么要卖剑呀？各位客官，请赏脸，看一看这无价之宝功德剑。只因家中无米，口中无食，今日铁平要当街贱卖。太祖爷御赐的天子剑，卖剑了，贱卖了，功德剑贱卖了，太祖爷御赐的宝物贱卖了，1个大钱就卖。听说铁平将军当年曾经多次救过太祖的命，太祖就把随身的宝物赏给了他，等于免了他一辈子的死罪。好大的尊崇啊！只要铁将军拿着这口剑，大明的后继天子都不能治他的死罪。这无价的宝物，铁将军为什么要卖了它呢？肯定是出了什么大事。哎，过去看看。哦，走。卖剑了，1个大钱就卖。太祖爷赏赐的剑，1个大钱就卖。铁大将军，身子骨还硬了啊？倒了。败朽之身如同行尸走肉，白白浪费了朝廷的俸禄。哎，不会吧？这可是我皇爷爷亲赐的宝物啊！不愧是皇家的子孙，自己家里的东西还能认得出来。你别倚老卖老，连太祖所赐的功德剑，你
你都敢拿到街上来叫卖，成何体统？你们还想怎么样？哼！老夫今天不仅要卖剑，还要外带着卖这颗脑袋。卖剑了，功德剑便宜了，1个大钱就卖；卖功德剑了，便宜卖了，1个大钱就卖。当街贱卖，太祖爷御赐的功德剑，贱卖了，1个大钱就卖。让他去卖，让他去吆喝，谁也甭去劝他。他不是要往朕脸上抹黑吗？去的人越多，越等于给他垫了场子。父皇，秦淮之乱尚未治理干净，南方又起瘟疫，不法商人借机囤积居奇，大发不义之财。前有国子监生员羞辱礼乐，败坏国体，如今铁平又……父皇，别再心慈手软了，如此下去，还不知道要出什么乱子呢。皇上，微臣以为应即刻关闭会同馆，遣散藩商，国人凡与之交易即可羁押，交3法司治罪。皇上，微臣以为还要反省巡洋追究郑和责任，顺着拿藩货发大财的线索查下去，严惩一批不法官员，查一个撤一个，查一批关一批，以正肃吏治为先，彻底纠正船队带回来的不古世风。臣等附议。皇上，铁平卖剑，商人贪心，不过是附在肌肤之上的表层病患，而风气败坏官员变质，才是深入骨髓的毒瘤。因此，巡洋下海是一切祸事的根本。没有郑和带回来的这些乌七八糟的东西，何以闹得如此离经叛道？皇上，赶快将藩人逐出国门，封疆禁海，还我大明以安宁，顺天下之民心。皇上，这是臣和满朝文武的联名奏折。夏元吉，臣在。朕不阅了，也不批了，把你们的奏折都转给郑和吧。郑和呀，郑和，你下西洋带回来的不仅是藩乡洋货，更将是千百颗人头落地呀！王公公，怎么了？郑大人，您先回去吧，皇上没有功夫见你。麻烦您再禀报一次，就说大人啊，老奴已经传了3次话了，你就别死缠硬磨了啊。请吧。